為什麼中國這個勤勞的民族，卻總在機械工藝上停留在原始階段，一直到今天都上不了台面？為什麼中國商品總是外表花哨而內裡粗糙？為什麼中國的房子只建給一代人用？建築從來不談永恆？為什麼一到國畫、雕塑、音樂、印刷術等等這些環節，就能清晰地看到中國式思維方式的深層缺陷？當歐洲在追求永恆、追求極致，中國為什麼只滿足於短期、將就、湊合？今天我們繼續讀利瑪竇《中國札記》。在今天的章節中，利瑪竇以第一手見聞，揭開一個令人不安的真相：機械工藝的差距，不只是技術的差距，而是思維的問題，是文化的慣性，是文明邏輯的差距。想聽更多的內容，可以訂閱我的 YouTube 頻道。讀完這本書之後，我還會就解讀中國文化這個專題去分享更多相關的書籍，我們共同查殺掉自己頭腦中的中國文化病毒，在個體精神層面做到文化出埃及，早日躍遷到現代文明的狀態。讓我們開始吧。第4章，論中國人的機械工藝。根據我們自己的經驗，大家都知道中國人是最勤勞的人民，而且從以下幾點可以很合邏輯地得出結論說，在他們中間大部分機械工藝都很發達，他們有各種各樣的原料，他們又有經商的天賦才能，這兩者都是形成機械工藝高度發展的有利因素。但是在這些工藝中，中國人的做法看來與我們匠人的做法最為不同的一點，就足以說明他們的多才多藝了。應該指出，因為这裡的人民習慣了生活節儉，所以中國的手藝人並不會為了獲得更高的售價，而在他創作的物品上精益求精。他們的勞作是被買主的需求所引導的，而買主通常滿足於不很精美的東西，結果他們常常犧牲產品的質量，而只滿足於表面好看，以便吸引買主的注意。在這裡加一句，這一點到2025年的今天依然沒有改變，甚至變本加厲了。你如果喜歡拆修東西，你就會發現中國品牌的商品大多注重外表所謂的炫酷，而內在用料和設計簡直是一塌糊塗。也就是說，中國商品十分鮮明地體現了中國人的思維習慣，在你看得到的地方花裡胡哨，在你看不到的地方偷工減料。從國產手機和各類數碼產品都是這樣，他們居然連牽涉生命的國產品牌的汽車也敢這樣做，比如小米汽車、華為各個合作品牌的汽車、理想汽車等等，都是如此。也就是說，中國文化的內核不变，中國式思維就很難改变。思維決定行為，行為導致結果。好，繼續回到這本書。這在他們為官員做活時似乎看得明顯，因為官員們根本不管所買物件的實際價值，而只憑一時好惡向工匠付錢。有時候他們還強迫工匠們去設計他們並無此聰明才智去做的東西。忍不住還想說一句，現在的2025年，中國人用的東西大多是不相信國產品質了，給官員用的產品大多是歐美日韓進口的，這一點在藥品和醫療器械方面體現得最為明顯。好，繼續回到這本書。從房屋的風格和耐久性看，中國建築在各個方面都遜於歐洲。事實上，究竟這兩者中哪個更差一些還很難說。在他們着手建造時，他們似乎是以人生一世的長短來衡量事物的，是為自己蓋房，而不是為子孫後代。而歐洲人則遵循他們文明的要求，似乎力求永世不朽。中國人的这種性格，使得他們不可能欣賞表現在我們的公司建築中的那種富麗堂皇，甚至不相信我們告訴他們的有關情況。我們告訴他們，我們有很多的建築已經經受風雨長達100年之久，有的甚至達1-2千年。他們聽了，完全是一副茫然不解的表情。當他們提出疑問時，我們告訴他們，堅固不壞的原因在於地基很深很結實，足以在這樣久的時間裡承受上層結構而不動搖。他們更是驚奇的目瞪口呆。然而，這是不足為奇的，因為他們自己從不挖掘地基，而只是在一片不開裂的地面上放上一些大石頭，或者如果他們挖地基，深度也不會超過1碼
或2碼，即使牆壁或樓台要造得很高。在這裡我查了一下，1碼等於3英尺，等於91.44厘米。也就是說，在明朝的中國人建房子時，大多數不挖地基，即使少數挖地基的，地基的深度也就1米到2米左右。好，繼續回到這本書，結果是他們的房屋、城堡甚至不能經受100年的風雨，而不得不經常修繕。讀者可能還記得，我們已經說過，他們的房屋大多是木結構，或者如果是磚石建築，他們也由木柱支撐的房頂所遮蓋。這種建造方法的優點是，牆壁可以隨時翻修，而房屋的其餘部分可以保持原樣不動，因為房頂是用柱子支撐的，而不是架在牆上。在這裡加一句，中國房屋不耐久，可能也和中國社會經常性的戰亂和改朝換代有一定的關係。在這樣的社會文化裡，戰亂一來，一切財富歸零，人們也不敢積累長久性質的財富資產，久而久之就形成了注重短期的思維習慣。這一點在中國當代也是如此。我記得高中歷史老師講過，共產黨一來，搶奪民營企業的資產，用的包裝後的名字是公私合營。我永遠記得歷史老師描述的那個畫面，私營企業主的家族企業好多是祖上留下的，都是經營很多年的資產，公私合營政策下不敢不交出去，而且企業主白天敲锣打鼓歡迎公私合營，晚上偷偷地在屋裡蒙着被子哭。你如果不蒙被子大聲地哭，被鄰居舉報，丟掉的不僅僅是企業資產，可能還有全家人的性命。每當我想起歷史老師的這段話，都會很傷心。其實到2025年的今天，中國文化的思維內核與公私合營的上世紀50年代依然沒有本質的不同，只是名詞又換了，改成了共同富裕。好，繼續回到這本書。中國使用印刷術的日期比人們規定的歐洲印刷術開始的日期，即大約1405年要略早一些。可以十分肯定，中國人至少在5個世紀以前就懂得印刷術了。有些人斷言，他們在基督紀元開始之前，大約公元前50年就懂得印刷了。他們的印刷方法與歐洲所採用的大不相同，而我們的方法是他們無法使用的。這是因為中國文字和符號數量極大的緣故。目前他們把字反過來，以簡化的形式刻在很小的木板上，多用桃木或蘋果木制作，然而有時棗木也用於這項用途。他們印書的方法十分巧妙，書的正文用很細的毛制成的筆，沾墨寫在紙上，然後反過來貼在一塊木板上，紙乾透之後，熟練迅速地把表面刮去，在木板上只留下一層有墨跡的薄薄棉紙，然後工匠用一把鋼刻刀按照字形把木板的表面刻掉，最後只剩下字像薄浮雕似的凸起。用這樣的木板，熟練的印刷工人可以以驚人的速度印出副本，一天可以印出1500份之多。中國印刷工人刻這類木板的技術非常熟練，制作一個所花的時間並不比我們歐洲印刷工人排版和做出必要校正所花的時間更多。這種刻制木板的辦法極適合中國文字數量極大又複雜的特點，但我不認為它能適用於我們歐洲的字形。我們的字形太小，很難刻在木頭上。他們的印刷方法有一個明確的優點，那就是一旦制成了木板，就可以保存起来，並可以用于隨時隨意改动正文。它可以增刪，因為木板很容易修補，而且這種方法，印刷者和文章作者都無需在此時此地一版印出極大量的書，而能夠視當時的需要決定印刷量的多少。我們從這種中文印刷方法中獲益匪淺，因為我們利用自己家中的設備，印出了我們從各種原來寫作的文字譯成中文的有關宗教和科學題材的書籍。老實說，整個方法非常簡單，只要看過一次這種印刷過程，人們都會想親自試試。正是中文印刷的簡便，就說明了為什麼這裡發行那麼大量的書籍，而售價又那麼出奇的低廉。沒有親自目睹的人
是很難相信這類事實的。他們還有一種奇特的方法來翻印刻在大理石或木頭上的浮雕，例如刻在大理石或木頭上的薄浮雕式的墓志銘或圖畫，用一張浸濕的紙貼上，上面再蓋幾片布，然後用小木錘敲打整個表面，直到浮雕的全部線條都壓印到紙上為止。紙乾後，輕輕地塗上一層墨水或別的顏色，之後浮雕印出的形象趁着紙原來的白色就突出出來。當浮雕很淺或線條很細時，則不能採用這種方法。中國人廣泛地使用圖畫，甚至於在工藝品上，但是在制造這些東西時，特別是制造塑像和鑄像時，他們一點也沒有掌握歐洲人的技巧。他們在他們堂皇的拱門上裝飾人像和獸像，廟裡供奉神像和銅鐘。如果我的推論正確，那麼據我看，中國人在其他方面確實是很聰明，在天賦一點也不低於世界上任何別的民族，但在上述這些工藝的利用方面卻是非常原始的，因為他們從不曾與他們國境之外的國家有過密切的接觸，而這種交往無疑會極有助於使他們在這方面取得進步的。他們對油畫藝術以及在畫上利用透視的原理一無所知，結果他们的作品更像是死的而不像是活的。看起来他们在制造塑像方面也并不很成功，他们塑像仅仅遵循由眼睛所能確定的对稱規則，這當然常常造成錯覺，使他們很大一部分的作品出現明顯的缺點。但是這並沒有妨礙他們用大理石、黃銅和粘土制造巨大醜惡的怪物。他們用黃銅制鐘，用木錐擊鐘，他們不能容許用鐘錘上的鐵蛇擊鐘，所以他們的鐘在音色上比不上我們的。在這裡加一句，在很久很久以前，當我第一次見到油畫時，感覺中國畫和西方油畫比起來，第一眼就能看出優劣。中國畫很幼稚，感覺像小孩子撒尿和泥隨手捏玩具一樣原始粗糙。西方油畫和雕塑細節豐富，而且很傳神。我最厭惡的一個說法是，中國藝術講究意境，講究的是得其意而忘其形。其實這個說法聽起來雲裡霧裡的，其本質也就是給低劣的中國藝術找台階下，非要把低劣的東西用新造的名詞去妄圖包裝的高級一些。好，繼續回到這本書。樂器很普遍，種類也很多，但他們不知道使用風琴與翳琴，因為中國人沒有鍵盤式的樂器，在他們所有的弦樂器上，琴弦都是用棉線粘成的。他們似乎根本不知道可以用動物的腸子做琴弦這一事實。他們用樂器在音樂會上演奏，與我們的做法非常一致。中國音樂的全部藝術似乎只在於產生一種單調的節拍，因為他們一點也不懂把不同的音符組合起來可以產生變奏與和聲。然而他們自己常常誇耀他們的音樂，但對於外國人來說，它卻只是嘈雜刺耳而已。雖然事實上他們自稱在和諧的演奏音樂領域中首屈一指，但他們表示很欣賞風琴的音樂，以及他們迄今所聽到過的我們的所有樂器。也許他們聽到我們的聲樂和管弦樂曲後，他們也會以同樣態度加以評價。截至目前為止，他們在我們的教堂裡還沒有過這機會，因為我們在這個簡樸的開端還沒達到那樣發展的階段。我們最初的種種努力必然是不是宣揚的。我認為中國人有一種天真的脾氣，那就是一旦發現外國貨質量更好，就喜好外來的東西勝過自己的東西。看來好像他們的驕傲是出於他們不知道有更好的東西，以及他們發現自己遠遠勝於他們周圍的野蠻國家這一事實。在這裡加一句，今天卻出現了一批新型的義和團，他們選手機、汽車等一些商品時，放着更好品質的國外品牌不選，偏偏選更落後、更不安全的國產品牌，為的是滿足他們所謂的愛國情緒，也是一種可笑的反祖現象。好，繼續回到這本書。這個國家只有少數幾種計時的儀器，他們所有的這幾種都是用水
或火進行測量的。用水的儀器樣子像是個巨大的水罐，用火操作的儀器則是用香灰來測試的，有點像仿制我們的用於濾灰的可以翻轉的爐格子。有幾種儀器用輪子制成，用一種互斗輪來操作，裡面用沙代替水，但是所有這些都遠不如我們的儀器完美，常常出錯，測試不準確。至於日晷，他們知道它從赤道而得名，但還沒有學會怎樣依照纬度的變化來擺正日晷。我相信這個民族是太愛好戲曲表演了，至少他們在這方面肯定超過我們。這個國家有極大數量的年輕人從事這種活動，有些人組成旅行戲班，他們的旅程遍及全國各地。另有一些戲班則經常住在大城市，忙於公眾或私家的演出。毫無疑問，這是這個帝國的一大禍害。為患之列，甚至難於找到任何另外一種活動比它更加是罪惡的根源了。有時候戏班班主買來小孩子，強迫他們幾乎是從幼年就參加合唱、跳舞以及參與表演和學戲。幾乎他們所有的戲曲都起源於古老的歷史或小說，直到現在也很少有新戏創作出来。凡盛大宴會都要僱用這些戲班，聽到召喚，他們就準備好上演普通劇目中的任何一出，通常是向宴会主人呈上一本戏目，他挑他喜歡的一出或幾出，客人們一邊吃喝一邊看戲，並且十分惬意，以致宴會有時要長達10個小時，戲一出接一出，也可連續演下去，直到宴會結束。戲文一般都是唱的，很少是用日常聲調來念的。在信件上用印蓋章是大家都知道的，在這裡也很普遍。不僅信件上要蓋章加封，而且私人的書畫和詩詞以及很多別的東西上也都加蓋印章。這類印章上面只刻姓名，沒有別的。然而作家就不限於一顆印章，而是有很多顆，刻着他們的學位和頭衔，毫不在意地蓋在作品的開始和結尾的地方。這種習俗的結果便是，每個上層社會的書桌上都擺着一個小櫃子，裡面裝滿了刻有各種頭銜和名字的印章。因為中國人通例稱呼起來都不止一個名字，這些印章並不是蓋在蠟或任何類似的東西上，而是要沾上一種紅色的物質。這種印章照例是用昂貴的材料制成，例如稀有木料、大理石、象牙、黃銅、水晶或紅珊瑚或別的次等的宝物。很多熟練工匠從事刻制印章，他們被尊為藝術家而不是工藝人，因為印章上刻的都是已經不通用的古體字，而凡是表現出懂得古物的人，總是受到非常尊敬的。與制作印章工藝大不相同的是制墨，他們用稠密的油渣做成小薄塊，就是墨。中國人或許比任何其他民族更加習慣於密切注意書寫的字體是否優美。精於此道的書法家受到很高的尊崇，所以制墨的人也通常被歸入藝術家。在一塊薄薄的大理石盤或砚上加幾滴水使之潮濕，再用墨塊在上面磨，這樣砚台就有了墨汁。墨汁被蘸在一支野兔毛制作的筆上。制作這種砚台也是一種常見的工業，有時候是用貴重的石頭做得十分好看，並以高價出售。一般說來，書法用具大致都是很精美的，為人們所珍愛，因為他們是有地位的人使用的。光是從事這種職業的人，其本身的性質就給他們帶來了尊嚴。在這裡有一種特殊的行業，遠比別處普遍，那就是制作扇子的行業。這些扇子通常是在酷熱季節用來扇風的，各個階級和男女两性都使用。在大庭廣眾之中不帶扇子，會被認為是缺乏風度。儘管氣候已應使人避風而不是扇風，或許這種特殊習俗的原因是人們用扇子是為了裝飾更多於為了納涼。中國扇子的式樣和制扇的用料種類繁多，扇子通常用蘆桿、木頭、象牙或烏檀木做骨，上面蒙以紙
或棉布，有時甚至是帶有香味的草階，有的是圓的，有的是椭圓或方形的。上流人士使用的一般是用光纸做的，上面装饰着图案，很美麗地描繪着金色。人們携帶時或是打開或是合起来，有時候扇子上書寫着一些格言，或者甚至書寫上整篇詩詞。扇子作為友誼和尊敬的一種象徵，是最常互相饋贈的禮物。在我們的住處有滿滿一箱子這類扇子禮品，都是有人表示敬意贈送給我們的，我們也拿來送人，以作為友誼的證明。很容易想象，在各處從事于織扇業的工匠數量有多大。我總是認為，中國人用扇子就好像我們戴手套一樣，雖然主要的目的兩者似乎恰恰相反，一個是用於驅暑，另一個是用於防寒，但兩者一樣，似乎更經常的都是用作裝飾品，或者是用作紀念友誼的小禮物。在上述手工藝的實踐中，中國人肯定地與所有別的民族都不相同，但是他們在其他藝術和科學方面的實踐卻與我們自己的十分相近。雖然他們與我們的文明相距很遠，事實上如果考慮他們飲食起居的方式，那麼習俗的相似倒是十分驚人的。在這些方面，在歐洲以外所有國家中，只有他們和西方十分一致。他們使用桌、椅和床，這在與中國接壤的各國人民完全是聞所未聞的。所有這些國家的人民都是在土地上或地板上放一些草席，用以代替桌和床鋪。這種習俗上的差別是十分奇特的，我有點不知怎麼解釋才好，但我將不再贅述這種事情，以免使讀者生厭。從上面所談的，人們就可以得出結論，我們與中國人的接觸是有許多好處的。好，今天的讀書分享暫時到這裡。今天我們讀了第4章，關於中國人的機械工藝，期待在下一次的讀書分享中與你再相逢。